嗨，大家好，我是李医师。今天呢，我想来跟大家谈一谈，我感染了新冠肺炎以后，虽然痊愈了，但产生的许多后遗症，那么中医药是怎么样来应对的？一旦感染了后呢，常常就会出现这些刚才所说的这个后遗症。那么我们呢，要立刻让受过正规教育的中医师，那么通过中医的基础理论，以望闻问切的方法去审查这些病症，分出这个病症的类型。所以呢，我们呢就会采取呢不同的治法，运用不同的方药，那么这样呢，往往呢就收到良好的效果。在临床上呢，我们中医应用不同的类型的方剂来对付这各种各类的病症。比方说咳嗽，就是我们在临床上最常见的。那么咳嗽看起来很简单，其实不然。在中医的理论上呢，那么分成好几类。那么有些是痰湿重的啦，有些是热痰的啦，还有表症还没有清除啦。另外呢，有些是因为肺液耗损啦，那么甚至有一些是因为咳嗽太长久了，牵连到脾啦、肝啦、肾啦等器官的功能，那么造成的这个病症呢更加复杂。因此呢，我要呼吁大众必须要注意病从浅中医。各位如果以后呢还想知道更多的有关于中医对治疗各种疾病的方法呢，你们可以关注接下来的视频。